从无人问津备受欺负到如今的当红影后，张小斐到底经历了什么？2021年年初，受邀参加尖叫之夜的张小斐在现场格外尴尬，因为那里没有一把属于自己的椅子，所以她只能站在一旁手足无措。宴会结束之后，其他明星都三三两两聚集在一起聊天说笑，只有张小斐孤身一人不知去处。2018年，张小斐在参加《我就是演员》时，孙熙作为搭档和张小斐共同表演。谁知从一开始到正式表演的前一天，孙熙一直以树立剧本为由，不跟张小斐对戏。姐，这个用碗去自杀呀？其实姐，你要是这样说的话，我给你解开了，你立刻就背着我的。这你能不能拍呢？还得把剧本也捋了，接着捋啊。最后张小斐心急如焚，忍不住在后台大哭起来。最后表演张小斐落于下风。相信很多人还记得袁姗姗发文暗指张小斐睡觉打呼噜这件事吧？当时在参加青春同学会时，袁姗姗在张小斐不在的情况下，调侃张小斐睡觉会打呼噜。那你们谁说张小斐打呼噜呀？刚说的。那真的打呼噜吗？睡着还打呼噜，我也不知道呀。后来气不过的张小斐直接在社交平台发文称自己睡觉不打呼噜，可见他对这种子虚乌有的事情十分在意。原以为袁姗姗会向他道歉，谁知他竟回复你可以找个呼噜更大的男友。张小斐对此事件也只能默默忍耐，谁让他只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演员呢？不过随着《你好，李焕英》的上映，张小斐也一战成名。随着票房的直线上升，最终停在了54亿。张小斐也凭借其中的李焕英一角，被人称为国民妈妈。那段时间，张小斐数次登顶热搜，出席活动的着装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从那时候开始，在各项颁奖典礼上，她总是被安排在红毯的最前排。张小斐一炮而红，但那些欺负过她的人就没那么好过了。一个人红了之后，过往都会被人扒出来，恩怨也被曝光在大众眼中。这时的袁姗姗见状只好发文道歉，孙熙的经纪人也站出来表示支持张小斐的电影，张小斐也算是守得云开见月明。2021年3月，张小斐在微博之夜闪闪发光，这次她被安排在嘉宾席的最前排，旁边坐的都是大咖一线明星。对比1个月之前的尖叫之夜，连座位都没有的她坐在了最前排，也可以说是风水轮流转了。当台上的主持人喊出她的名字后，她生怕别人等得着急忙慌地提着长裙就跑上了舞台。这是她第一次站在这个舞台上接受颁奖，她站在那里手足无措，仿佛一个刚刚得到奖励的小孩一般。一个人出道多年，接受太多的鄙视不受待见，这时突然有人跟你说你很好也很棒，也无怪乎会造成这样的场面。2005年，张小斐考上了北京电影学院，同寝的舍友杨幂、袁姗姗都有各自的星途。杨幂凭借《神雕侠侣》的郭襄一角为人们所熟知，20岁就开始走红，毕业后更是被誉为4小花旦之一。袁姗姗也备受于正喜欢，资源人脉源源不断。而张小斐在大20时出演《烽火岁月》，只是戏路仿佛也被定格为战争或者农村剧。毕业没多久，张小斐就遭受了巨大的打击。拍戏时，一位制片人直言其长相不够漂亮，建议她去整容。这个女制片人就跟她说，你有没有觉得你的这个脸上的哪个地方有点什么问题？你知道当时对我的打击有多大吗？这对刚进社会且热爱电影事业的张小斐来说，无疑是个巨大的打击。后来她为了在北京立足，选择了另外一条路，她考入了中国广播艺术团。在这里，她遇到了人生中最重要的贵人，冯巩带她上春晚表演小品，贾玲让她一路高歌进军影后。在她拿到金鸡奖的那一刻，贾玲脸上写满了自豪。张小斐把手中的鲜花送给了贾玲。我要谢谢我的姐姐导演贾玲，谢谢我的妈妈，谢谢在天上的李焕英阿姨。妈妈们，你们的女儿都很棒。默默无闻的小演员终于在这一刻证明了自己。作为北电专业第一的张小斐，毕业后竟无戏可拍，要不是她估计很难翻身。之后呢，我又遇到了一个胖胖的女孩，她来找我演小品，她的名字叫贾玲。我真的很感激她，她是我人生中的一个贵人。2012年，张小斐刚认识贾玲没多久，当时贾玲前往剧组探班，
发现了受伤的张小斐。原来在拍摄爆破戏时，张小斐不小心被扎伤了眼睛，这本来是剧组的不严谨导致，但剧组负责烟火的工作人员却将张小斐骂了半天。张小斐人微言轻，只能用泪水发泄心中的不满。这时的贾玲也不免开始心疼这个努力的女孩，而后便发文称太让人心疼了，小演员的命可真贱，快点变成大腕吧，你离成功只差一部戏。当时的贾玲怎么也没想到自己说的话变成了现实，她亲手将张小斐送上了神坛。自2012年开始，张小斐就一直跟随贾玲表演小品，二人相伴行走了9年。只是贾玲作为主角，大众的目光都紧紧跟随着她，所以尽管张小斐卖力表演，也极少有人注意到她。不过也正是在小品中历练多年，张小斐的演技也越发炉火纯青。2016年，贾玲成立大碗娱乐，旗下签约的第一个艺人就是张小斐。如今张小斐彻底爆红，离不开贾玲的鼎力相助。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